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欢妮。来韩国吃腻了烤肉部队锅炒年糕了吗？那你一定要试试看松鸡屋的炭火鸡肉烧烤。其中我最推荐综合拼盘，里面包含鸡胗、鸡心、鸡软骨，还有鸡腿肉。酱料部分有3种，其中我最推荐这个蒜头酱。烤肉部分则是由店员帮忙烤，你只要聊天等店员投喂就好咯。等肉烤好后，店员也会介绍部位，并且推荐适合的酱料。是不是看起来超好吃？蒜头炒饭也超级香，店员还会帮忙去骨，让你吃起来更方便。赶快分享给你要一起来韩国玩的朋友吧！我是欢妮，下次见。